植物界中为了更好地传播种子，他们想出了各种神奇的好办法。喷瓜妈妈心中有规划，让孩子弹射去出发，凭借压力轻轻飞洒，5-6米处把根扎下。蒲公英妈妈准备了伞呀，送给自家可爱的娃娃。只要一阵微风轻轻吹过，孩子们就悠悠地开始出发。凤仙花妈妈妙招顶呱呱，她让豆荚在阳光下晒趴，啪的一声荚儿炸开了，孩子欢欢喜喜离开了家。鲍鱼果妈妈心思细腻啊，给小家伙穿上厚厚的铠甲，就算从几十米高空坠下，也能护着孩子安全抵达。龙脑香树妈妈温柔又优雅，让孩子们变成了竹青侠，从100米高枝旋转着缓缓落下，随风自在，多么潇洒呀！仙人掌妈妈胆量可真大，不担心小鸟吃掉娃娃，孩子们在鸟肚子里睡上一觉，钻出来就能落户安上新家。灯台花妈妈想法美如画，为孩子备好远程的座驾，在风的助力下愉快出发，落在哪里都能成为自己的家。枫树妈妈有个好办法，用滑翔翼帮助着娃娃，双翼在微风里飘呀飘呀，寻找未来温馨的家。灯符花妈妈精心巧谋划，把美味的花粉当作筹码，让那贪嘴的蝙蝠乖乖听话，载着孩子飞到幸福的家。银木果灯草妈妈真聪明呀，是个出点子的行家，她教会孩子巧妙伪装的办法，哄得屎壳郎把种子埋下。火百合妈妈办法实在佳，让孩子安静睡在地下，静等15年后的一场火灾变化，在灰白废墟中艳丽开花。为了传播自己的种子，植物妈妈克服了各种困难，并且想尽了各种办法。那么你们还知道哪些植物妈妈有办法？